对兄弟平安，真欢喜，转来到上帝面前，咱做伙来敬拜。咱过去一礼拜，咱可能拄到无共款的情形啦，吼。有当时天气真好，有当时天气无好，嘛有人拍断手骨颠倒用的啦，所以你即马是软弱的名单内底一个，所以好，咱今日要开始咱的敬拜，咱请牧师为咱来祈祷。先感谢大家的关心带祷吼，咱即马开始来礼拜前的祈祷。全能的上帝，阮感谢你，过去一礼拜你拢保守看顾阮。虽然阮有拄着无共款的状况，总是你悠然甲阮同在，保护看顾阮。阮为着安尼献上感谢。即时阮自执伫你的面前，要来领受你的话语。我要伫整个礼拜中，甲你相拄，搁一摆来看见你要对阮所要讲的话，以及要赏赐互阮的侪恩典。愿信心引带阮自头到尾，拢伫你的恩典听堂内面。愿将礼拜恭敬仰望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甲阮同在。愿当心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各位兄弟大平安，真欢喜，咱伫主日会当伫遮相见，咱毋但要来调整咱的主意，咱兄弟姊妹中间，咱嘛会当互相关心，互相提携啦吼。好，咱特别做礼拜进前，咱大家先来练习，请咱先开227，227，227首，227首。227首吼，咱有看下面，遮是一个作词的是杨树勇牧师吼，伊是民国前14年出世的吼，伫64年的时阵，伊就安享伫主怀吼，伊是78岁吼，78岁伫当时嘛算济岁，伫咱即马感觉78岁敢若足少年尔呢吼。伊出世的时阵吼，伊的老爸都已经无伫啊吼。伊咧读中学的时阵，伊领洗礼时，伊就决志，伊要一生就要做一个传教者。吼伊有去日本内底留学，伫25岁时阵有甲巴克利牧师去到上海伫遐翻译台语圣经，伊一世人拢咧翻译。咱的圣经吼，所以伊伫上海翻译，所以有真侪古早圣诗圣经吼，拢较有迄个下门的音啦吼。杨牧师伊的文学造诣足深的吼，所以咱看足侪伊的咱诗歌内底，伊的用词拢真水。吼，伊无足澎湃，但是伊用词真简单、真清楚吼。拢是大部分拢是对咱的圣经出来，像即首嘛是共款咯。伊即首内底是为诗篇96篇吼，伊全地拢着摇花唱歌，逐日拢要传播伊的救恩吼。为什么我要特别提起伊？伊伫咱即本的新圣诗内底有30首。拢是伊作词的迄个圣诗吼，有30首，足济啊吼。所以咱拿吟的时阵，咱会当知影讲咱作词的这牧师吼，伊的词啦吼，曲毋是伊做的，但是词拢足水安尼吼。好，咱来吟227首，全地拢着主上帝。好，来。全地拢着主上帝来唱诗歌。
第20节。地内梦中公义阳光，奇妙所最交争，上帝基督，基督不对，艰难掩盖的。咱所有拢来唱哦，全首。来帮的心，拢是福的，几乎就是上帝伟大尊贵的面前，献出眼光观念，对主。请咱各献开235首。235首是咱这个月的月圣诗吼，已经唱足一遍啦吼，已经第4礼拜啊，所以咱来唱第1节、第2节就好吼。来，你的天下几大兄弟，主爱愿我无退，人对大高修主修会，应该着讲这话，因的空也是过漂流，只差无人探求，无想探脚要我知道，心心分起孤单。好，个请咱献开292首。现在，现在，现在，这首较成是伫敬拜，所以咱伫唱这首诗的时阵，咱用敬拜的心来准备咱的礼拜，请咱来唱2遍。来，现在，现在，现在，我心恳切来尊重，我心现在对你敬恭，只羡我的主。现在，现在，现在，我心恳切来尊重，我心现在对你敬恭，只羡我的主。
请咱闭眼心。哈利路亚！称赞上主，着伫上帝圣所称赞伊，着伫显出伊权能的强枪侮辱伊，着因为伊大权能的作为称赞伊，因为伊的至尊至大侮辱伊，所有话喘开的拢着称赞上主。即时要来吟诗，信诗235首，信诗235首。恁着亲谢至大上帝，恁着亲谢至大上帝，慈爱永远无退。人对逐国受主赎回，应该着讲这话。请起立来吟全首。坐。即时要用耶稣甲是咱的主祷文来祈祷，请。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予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抵带阮入地狱，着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能、永cường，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
阿免。煞者要来启应，启应文第14篇，启应文第14篇就是诗篇46篇。伫信息的后壁面，启应文第14篇，显着咱三甲来启应。上帝是咱的避难所，咱的溃力。虽然地大变动，海水野影哗哗吼，咱拢免惊。有一条河，伊的水流互上帝的城欢喜。上帝踮伫遐，城一定袂摇动。列邦哗哗吼，列国动摇。万军的统帅上主，甲咱同在。来看上主的所做。伊压一间闪电枪，放火烧战车。拢静落来，就知我是上帝。万军的统帅上主，甲咱同在。煞者要来吟诗，信诗227首，信诗227首，全地拢着仰主上帝，全地拢着仰主上帝来唱新歌无退，日日传播伊大救恩，感谢乌鲁敬尊。请起立来吟全首。感谢。
遐济。即是咱同心压头来祈祷。全能永活的天父上帝，即是阮三甲主日同心来祈祷。感谢你听阮赏赐阮逐项的恩惠，互阮通过你的赏赐，成做别人的祝福，成做别人的帮赞。阮嘛要为着你永远的信息来感谢你，为着你每日赏赐阮的来感谢你。你是牵得咱来学乐敬拜的精神，阮要用阮的一生来跟对你。只是阮要谦卑家己来到你的面前，要为着阮常常得罪你来认罪。阮愿意将家己的心拍开，求信心来充满，求你用你的光照阮，互阮脱离迄个歹的，互阮袂搁伫罪恶中困绑。教会要伫10月15号要举行中职的选举，求主你来掌权，互选出的中职成做教会甲众人的帮赞。伫未来的服侍中，拢有你的引带甲带领。教会伫下半年嘛有感恩节甲圣诞节的活动，求主互全教会的人，不管是同工还是会友，拢会当同心合意参与伫其中，也会当因为即个活动，互搁较侪人来认捌你，知影你是带来平安、和平甲疼的上帝。求主也透过今仔日的讲道，互阮搁较明白你的旨意，互你的话成做阮的帮赞。愿阮所求的拢是合你的心意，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免。即时要请张宣珍姊妹来献诗，伊要献诗是圣母颂。
即时要来读上帝话，记载伫创世纪37章第1节到11节。创世纪37章第1节到11节，伫圣经旧约40页，现着我来读。雅各徛起迦南地，就是伊的老爸脚骹的所在。雅各的细岁记伫下底。约瑟17岁，甲伊遐的兄弟三角各羊，伊是一个囡仔。甲伊的老爸的细姨毕拉的囝、色帕的囝常常做阵。约瑟将伊遐个兄的歹品去，互甲因老爸讲。当以色列疼约瑟较赢过伫疼伊的正囝，因为约瑟是伊年老生的，伊甲伊做一领彩色的衫。约瑟囝兄看见老爸疼约瑟，过头伫疼因，就怨恨约瑟。袂话甲伊讲糊路的话、糊木的话。约瑟梦见一个梦，甲伊遐个兄讲，因就搁较怨恨伊。约瑟对因讲：“请恁听我所梦见的梦。咱伫园内所下五角，我所下会起来徛，恁所下的围垒来拜我所下的。”伊的兄应讲：“总无你真正要做阮的王嘛？真正要管辖阮嘛？”因就为着伊的梦甲伊的话，搁较怨恨伊。后来伊搁梦见一个梦，也甲伊的兄讲：“你看，我又搁梦见一个梦，有日月甲11粒星在拜我。”第10节。约瑟甲伊的老爸甲伊的兄讲，因老爸就责备伊讲：“你所梦见即个梦是怎样？总无我甲恁老母、恁兄弟拢要拍地拜你吗？”伊的兄拢怨妒伊，伊的老爸用这个话记伫心内。即时要请信歌队来献诗，伊要献的诗是耶稣，耶稣用疼充满阮。
时要来讲道，要请你传道来讲题目是梦境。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伫讲道开始以前，咱同心来祈祷。世界万物的主宰，阮的阿爸爸上帝，阮即时要来透过今仔日的经文，搁有你罗卜的喙来讲出对你来的教导。求你来帮赞，互讲的、甲听的，拢透过圣神的引传，帮助阮会当来明白你的教导，也互阮的性命来得到利益甲学习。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免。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毋知影大家昨敢有困好？有吗？真好。毋知影恁昨敢有做梦？敢有做梦的举手？无哦。好。无吗？嘿，无要紧。伫咱的人生的中间，恁敢有做过一种互恁印象真深的梦？有吼，我看到有人咧点头。也是讲恁敢有做过一款会当一直重复、一做拢做共款的梦？敢有即种的经验？就是几啊工，也是讲几啊摆拢做共款的梦？敢有？我是有即款的经验。有时阵，有可能是因为遮个梦，当咧咱每一个人传达一个信息，也是讲这是因为对伫生活的压力，也是讲伫生活的过程中间，咱的情绪、咱的压力无得到好好啊理解，也是讲好好啊解决，所以郁伫心内，结果最后伊就透过做梦的方式来透放出来。所以伫遮嘛会当来看做是讲，即个梦嘛诚做一个啥物透放压力，也是讲了解家己的一个管道。我嘛想要来邀请大家来想看觅，梦到底有几种？敢是现实的梦，就是真像真正像咧我分袂清到底是咧做梦，还是伫咧现实。也是讲一种创造性的梦，常常去梦到，你会当有一寡艺术家可能就是安尼做梦，就想到一个画面，还是啥物？噩梦大家拢知。搁有一个是会当看见未来的梦。你敢有即种的迄个经验？也是讲一直重复做共款的梦的经验？也是讲梦到乐透明白的梦？无啦，开玩笑的。即几个梦其实有足侪种的，但是若是要用科学的角度来看，其实伫咱的困眠是有一个周期的。即个周期差不多分4个阶段，遮简单来甲大家分享者。第一个阶段就是要进入困眠的即个期间，这就是第一个入睡期。第二个是浅眠期，就浅眠期，就是开始要进入困眠开始困了后，搁一个是深度睡眠期。深度睡眠期就是讲开始已经你的动作已经停止开始进入一个有好好休困的即个困眠的一个期间。过来第四个就是快速动眼期。即个快速动眼期就是今仔最重要，就是通常每一个人咧做梦的时阵，拢是伫即个快速动眼期咧做梦的。差不多一个咧困眠的时阵，即个周期一摆差不多是1点钟到1点半钟。然后你若困满8点钟，咱来算看觅，差不多一个暗时，你会有差不多5个循环的即个周期。所以经过人对大脑的迄个研究来发现讲，做梦是对人类是来整理生活中间的事件、情绪、压力、感情等等的方式。所以咱若有做噩梦，其实咱嘛毋免惊吓。这只不过是咧透过即个噩梦来咱每一个人的性命来提醒咱讲你可能最近可能有啥物压力是你无发现的，可能是你最近有碰到啥物代志，可能你家己无法度理解，但是伫即个中间会透过即个噩梦来提醒咱的内心。
过来对心理学来讲，心理学真特别的是，大人的梦甲囡仔的梦是无共的。恁敢知影？囡仔通常拢会做梦梦到啥物？互恐龙肉啊，对毋对？也是讲常常碰到啥物有糖果啦，有一寡图像。其实囡仔透过伊的图像来表达伊心内即个画面，伫咧梦顶面来表现出来。但是大人无共，大人因为伫社会中咧走跳吼，知影爱有人甲人之间拢有无共款的面貌。所以大人通常咧做梦的时阵，伊是透过伊熟悉的人，也是讲代志来表现伫咧梦当中表现出伊的一寡情绪。所以有时阵有的人可能会做梦，梦到伊的喙齿一直落，也是头毛一直落，也是讲常常对大楼顶跋落来。敢有即款的经验？这可能有时阵拢是咧表现出伊可能身体有出状况，也是伊有自责的心。也是讲有厌恶家己的一个情绪伫即个中间。今仔毋是咧讲解梦啦吼，所以伫即个中间，咱会当对科学，也是讲对心理学来了解咱所做的梦。但是今仔日即个梦足特别的，即个梦敢有法度用即种方式来解？可能有法度，因为即个梦是对伫啥？对伫上帝所启示的梦，所以就爱咱安怎？掠条即个梦，军队来看到底上帝的心意是啥物？我相信约瑟的即个故事吼，可能在座大家若伫主日咧大汉啊是啥物，拢已经听过几啊摆啊。但是因为可能中间有一寡新的朋友，所以我嘛是简单甲即个故事来讲一下。上帝当上帝来呼召雅各离开示剑了后，伊去到伯特利，最后留伫咧希伯伦即个所在，也就是当来到雅各伊的老爸以撒所寄居的所在。但是雅各伊想要伫遮安怎？要定居伫遮，因为伊知影即个所在是上帝捌伫咧梦中来向伊显现，来向伊应允，互伊甲伊的后代的一个土地，所以伊并无亲像以扫徙去别个所在去住。所以今仔日的主角就是即个爱做梦的少年啊，约瑟。然后来到今仔日经文来讲的即个故事，就是讲约瑟甲便雅悯其实是雅各上疼的后生。这是为虾米？因为伊是拉结所生的后生嘛，而且佫是雅各伫咧年老的时阵，伊所生的后生。伫今仔日经文中间，咱是毋是讲到伊的兄哥听到约瑟咧做梦的时候，伊甲因讲啥物？啊，你真正当作你要做阮的王哦？你当作你真正要管阮哦？为虾米会安尼讲？其实甲伊穿的迄领衫有关系哦。咱拢讲穿着彩衣的约瑟，对毋对？细汉主日学拢爱讲彩衣的约瑟，啊，拢会穿一领彩色的衫安尼。其实经过学者的研究，可能无一定是讲色有真特别的即个色水，也是讲真侪颜色安尼。但是应该是基本会当来确定的是讲，伊迄领衫一定是长的，而且是会当长过伊的骹目，就是脚踝的即个长度。所以伫即个中间，就会知影为虾米约瑟即个因遮的兄哥会遮讨厌伊，就是因为伫迄阵，敢若有干工的人、监工的人，也是讲管理的人，甚至是讲王子，还会当穿即领衫。啊，因为穿长的就免啥物做工课啊，要做工课拢爱闭手有无？所以伫即个中间，就因为安尼，遮的哥哥就足无欢喜约瑟的。但是伫即个中间，嘛会当来看见约瑟伊是一个正直的人。伊自细汉，伊无互遮的哥哥来影响。咱知影伊遮哥哥吼，有诶真正是拢做一寡有诶无诶代志。但是约瑟伊无受到伊遮的哥哥的影响，甚至是伊清楚知影啥物是对，啥物是毋对，所以伊还会当走去甲因爸爸讲嘛。然后咱嘛换一个方向来想，伊遮的哥哥的心情，咱敢有理解？自细汉到大汉，伊的老爸就一直偏心伫咧拉结因迄边的人，甚至是一直到因即代啊，
伊的老爸嘛是安尼偏心对伫便雅悯甲约瑟，甚至是到最后，佮互伊的小弟爬去因头壳顶来管理因，来看因咧做工作。当然，因的心内真不服，真生气。所以今仔日的经文，咱会当发现讲，伊一层一层一层，要互所读的人来了解，是安怎遮的兄哥会遮怨恨约瑟。所以第一站，咱来了解的就是约瑟，伊拢会将哥哥做无好的代志，去甲爸爸妈妈，去甲爸爸讲。第二个就是老爸就已经足偏心啊，就叫你莫做，叫约瑟莫做粗重的就算啦，啊，佮替伊做一领足水的衫。啊，互伊穿，这是第二层。第三个就是啥物？今仔日的主题所讲的做梦啦。约瑟吼过伤爽啦，你毋免做工作就算啦，你搁伫边仔困，啊困的，你搁走去甲哥哥讲，哥哥我梦到啥物？迄当然哥哥会真无欢喜嘛。所以伫今仔日吼，若是伫台语来讲，就是讲约瑟淡薄仔白目啦。啊，现代的说法是讲啥？现代会讲。约瑟不太会读空气，嘿，你敢有听过这个讲法？就是讲伊就较无法度理解别人的情绪，甲迄个，就是安尼一层一层的一个怨恨，甲怨妒，替后面约瑟伊为虾米伊哥哥要杀伊的这个行动做一个说明。到底约瑟伊做啥物梦？第一个梦就是梦到讲约瑟甲伊的哥哥拢伫咧园内下袂困，然后。约瑟下个袂困，雄雄徛起来，然后遮哥哥，因遮哥哥所下个袂困，煞来甲约瑟为个约瑟下个迄个袂困来为伫中，然后来甲拜。咱来注意哦，这个梦内底所讲的是袂困哦，这是甲粮食、甲食物有关系。啊，这个吼后摆的讲道阁会讲，所以即马袂使讲，会爆雷。因为煞来几啊礼拜吼，拢开始会讲到约瑟的故事吼，所以袂当讲伤济。但是即个哥哥听到即个梦就足袂爽的啊，就讲哦，啊你哪会使呢？你当作你真正做王哦，你当作你真正是安怎要管员哦。所以伊就，遮个哥哥就开始生气啊。啊，结果约瑟搁做一个梦，过几工吧，可能是过几工了，伊搁做一个梦，梦到日头、月亮甲12粒星拢甲伊拜。遮咧讲到的是啥物？日头是啥物？可能咧讲伊的老爸，月亮可能是咧讲伊的老母，11粒星是咧讲伊的遮个兄哥。所以伫遮讲到了，结果连平常是上疼伊的老爸，拢甲击毙啦。所以伫即段经文嘛，会当来看约瑟伫即个梦的时，伊的兄哥伫11节，伊的兄哥对怨恨伊，转变做怨妒伊哦。这是一个真特别的一个。表达的方式，但是伊的老爸煞是甲即个代志藏伫心内，所以咱会当来发觉伊的老爸的即边，可能是因为要降低遮约瑟的兄哥对伊的怨恨，所以先甲骂啦。这是一个可能，这是我要的。但是雅各伊本身应该是认为即件代志是会发生的，因为大家拢会记得雅各伫咧创世纪第28章，伊有做梦，梦到一个推伫地里，推顶拄天的即个梦有无？啊，有上帝的使者伫推的顶面安尼落来，像起哩搁落来，起哩搁落来安尼。所以伫咧雅各本身，伊嘛有透过梦来得到上帝应允的经验。所以即两个梦，对雅各来讲，伊嘛是一定会去想讲，啊，这可能嘛是上帝的引带，所以伊将即两个梦。藏伫心内。有一天，雅各要叫约瑟去伊兄哥遐看伊放羊，敢有平安。咱阁会记得顶摆我讲道的时阵有讲到示剑的迄个故事吼，犹大甲利未毋是去杀了伊示剑的人吗？所以嘛，可能是因为安尼，雅各会烦恼伊的后生去到示剑遐放羊会有危险，所以叫约瑟去到遐去看因哥哥敢有平安。然后，伊拢还袂接近伊哥哥的时阵，伊兄哥看到伊，就伫遐讲：“好看哦，你看，迄个做梦的来哦。”然后，伊就咧讨论讲要安怎，要想要甲伊杀死，看伊做的遮个梦，敢阁会实现。
只是这个大兄走出来，路边走出来阻挡伊的兄弟。伫咧21节到22节，伊讲路边想要救约瑟，就讲：咱毋通害伊的性命，毋通流阮兄弟的血，咱通甲伊等伫即个旷野的起呢，毋通伤害伊。伊安尼讲，意思是要救约瑟脱离因的手，互伊倒转去因老爸遐。所以咱会当来看见，其实路边伊是想要去救约瑟的哦。然后遮个人，遮个兄哥就甲约瑟的衫脱落来了，甲等入去一个无水的一个井内底。当因咧食饭的时，看见啥物有一个商队经过，伊就犹大就讲：啊，归去啦，甲卖好啊，咱莫去犯着害死家己兄弟的罪，但是甲伊卖掉，咱甲伊卖掉好啊。当路边伊当来到迄个井下边仔的时阵，发现讲：啊，约瑟哪会放弃啊？结果伊才发现讲，约瑟已经互伊其他的兄弟拢卖去的时阵，伊心内就足后悔、足艰苦的。伊想讲，啊，到底是要安怎？等伊甲爸爸交代。所以，遮约瑟的兄哥，因最后是啥物办法？伊用迄领衫有无？揾一个山羊的血，啊，然后早等于甲可怜的雅各讲：哦，你的后生约瑟，互野兽食去啊！即时阵，咱会当来想象可怜的雅各伊的心情。迄个已经毋是啥物撕裂外衣啊，啥物遮简单的代志啊。雅各佫讲，伊想要一直悲伤到伊入到阴间，伊嘛要继续悲伤。今仔日的即个故事，伫即章的经文最后的36节做一个结束，就是约瑟互人卖去埃及法老的官，就是波提法的厝。即个作者挑故意要留即个彩蛋，就是讲特别要留即个结尾来要结束了后的故事。这就是即章的故事。对伫今仔日开始的即个对伫今仔日经文开始，咱要做伙来进入雅各伊正囝、正后生的故事。所以伫咧约瑟的即段故事内底，咱会当来看规个整个创世纪的即个记载。即个作者伊开真侪的章、真侪的篇幅来编写约瑟的故事。当咱来去算即个几章的时阵，咱会当发现约瑟伊的篇幅只有比亚伯拉罕减2章尔，甚至是约瑟伊的篇幅会当，甚至是比雅各甲以撒甲雅各搁较济。到底为虾米创世纪的作者伊要开遮济的篇幅，要来编写约瑟的故事呢？刚讲只是因为要甲后壁的人讲，啊，为虾米以色列人伊会去到埃及做奴隶？也是讲，其实约瑟伊的故事会当带出无共款属灵的意义。当然，伫后壁我甲牧师会继续讲约瑟的故事，但是伫遮咱会当看见约瑟伊的一生，伊是啥物？约瑟伊是因老爸上疼的囝。伊阁受到伊的兄弟的出卖，阁互人交伫外邦人的手中，甚至伊是伫咧试探的中间，伊无抵到犯罪。伫咧困苦苦难的中间，伊保持伊的信用。最后，因为伊的受苦，来帮助伊家己的民族来得到拯救。各位兄弟姊妹。恁敢有发现，安尼这个人甲啥足像的？答对有奖品。没有哈？谁讲的？谁讲耶稣？无啊，好，我家己讲的。就亲像是耶稣啦吼。所以伫遮，咱嘛会当来看，为虾米这本圣经值得咱来相信？就是因为这本圣经对创世纪。阿当也好，也是以撒也好，也是到今仔日约瑟，伊拢连接伫新约耶稣伊要诞生了后所要发生的代志。上帝的计划透过安尼，互咱来看见，伊是古早之地
现在伫地，永远嘛甲咱伫地的主上帝。也因为是安尼，咱才会当来伫今仔日，犹原来对伫即位上帝的话充满信心甲毋茫。即位上帝伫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的生命中间，拢亲像显现，也是讲甲因透过无共款的方式来对因发出启示。但是上帝伫即个中间，并无对约瑟发出任何的声音。但是约瑟伊煞透过上帝所予伊的即个梦，佮有伊的信仰来面对生活中间种种的困境。所以伫即个中间，就会咱看出即个梦境是上帝对伫约瑟所发出一个隐性的呼召，就是温饱的呼召。我相信约瑟伫一开始，伊嘛毋知影迄两个梦到底是啥物意思。但是我认为约瑟伊有将即两个梦放伫伊的心内，因为伊相信上帝伫伊的心上有特别的计划。也因为安尼，伊掠条信仰的教导，时刻来警醒伊家己的行为，敢有合伫上帝的心意。所以当咱看到即个故事的落尾，一切拢清楚啊。重点就是约瑟伊伫即个中间，伊无一丝丝啊来得失着上帝。伊全然正直，并且用疼邀请伊的兄弟，用恩典来回应遐惊吓、见笑的兄弟，佮用智慧来拯救伊厝内的人免受到饥荒的灾害。所以伫即个经文中间，咱嘛来看见，就是上帝透过即个梦来启示雅各因兜的人，也是来启示约瑟的未来。伫咱的生活中间，恁敢有伫咧灵修、祈祷的过程中，经历到上帝的启示？也是现在的咱，你敢会记得伫咧迄当时的迄个启示甲感动是啥物？咱敢有因为安尼更加警醒来过咱的生活？咱敢有毋望主的行伫？咱敢有毋望家己会当行伫主的引带计划中间？当我要献身，今日来做即个献身的即个呼召的时，其实我心内一定拢真排斥，因为我的梦其实是要成做一个煮西餐的一个总铺师，这才是我的梦啊。但是当时咧面对主的呼召的时，我甲记得讲，我袂，我想要做西餐。啊，恁知影上帝安怎甲我应吗？上帝伫咧祈祷中间，伊甲我讲，你若会感觉我无法度甲我的梦甲你的梦合做伙，成做咱的梦。为虾米你无要相信，我会当将我的梦甲你的梦合做伙，成做咱的梦？佮有一摆，伫咧灵修的时阵，上帝的话感动我讲，有一天我要叫你来服侍较年长的人。当然，迄段话我嘛是家己的，放伫心内。但是经过久久吼，你嘛知久久就会袂记住嘛，对毋对？一直到几啊年了后，因为有一个机会，我去到屏东基督教病院的桃园照顾中心来做总铺师，伫遐做差不多要3冬的时间。主要就是要煮健康的料理来互遮年长的人来食。有一天我咧炒菜的时阵，炒啊，炒菜时响一个声音入来讲，安尼你知影啥物？我要叫你来遮上班啊吼。我讲哦，我随去念到几啊冬以前我咧灵修摊仔分享的迄段，我较知影讲，原来上帝伫我还未发现、还未想到的时阵，伊其实就陪伴我人生的道路，下伫伊要使用的一个道路顶面。所以迄阵我就足感动的，我讲原来你叫我来遮做炒菜、做好食的物件，互遮的年长的人食，是因为要陪伴我来服侍遮的人。所以后来，即个故事阁无结束，一直到我读学硕士3年的时阵，就是我要受派成做传道书迄年，我接到一个牧师的邀请，伊邀请我伫咧南神主日的时阵，去到因的教会来请安报告，然后下晡阁爱上2节课。第一节是教因长辈来做一个健康的料理的理论课，另外一节是伫遮来教因煮几项健康的料理。
所以伫迄天，我透早讲道，下晡的课程，我教因主食，我发现讲主的梦甲我的梦做伙实现啊！伫咧迄天，我真正带着满满的感谢，甲满满的感动，讲主你真正伫我还袂看见的时阵，你着替我备办好啊！亲爱兄弟姊妹，恁敢知影上帝是安怎要创造人类？因为上帝有一个真水的梦，就是看伫伊所听的，咱每一个人伫伊上帝的国度内底，无阁有悲伤，无阁有艰苦、忧愁、怨恨、怨妒。上帝的梦就亲像耶稣的基督文安尼讲的，就是啥？伫伫地里，亲像伫天里，这款真水的一个梦，就是咱彼此会当彼此相听。然后咱将即个福音传遍几个整个的即个世界。上帝的梦，敢是咱在座每一位兄弟姊妹的梦？也是讲咱伫咧灵修中间，上帝对咱所发出的邀请、启示、感动，咱敢阁会记？上帝对于每一位伊所听的囝儿，拢有一个真水的梦，就亲像咱的老爸老母。伊嘛对咱每一个人的性命，拢有一个真水的梦。但是可能即个梦，因为时间久啊，可能是当着侪的困境，也是讲生活中间侪的痛苦、压力，互咱开始毋敢做梦。生活中的现实，害咱每一个人开始毋敢做梦。直到咱每一天拢拍拼性命，只是为着要趁钱来过生活尔。无闲到无时间来安静想起初的即个梦，也是讲因为咱经历着种种的即个困境，开始甲家己讲啊，莫迷茫啊啦！各位兄弟姊妹，各位上帝所听的囝儿，上帝伊想要将伊的梦甲咱的梦合做伙，成做一个上水的梦。各位兄弟姊妹。咱着勇敢，因为主的梦甲咱的梦，会因为咱的顺服、咱的委身，就会一天一天变成一个真实的梦。咱一定会实现这个足水的梦。咱做伙来祈祷。听我的主上帝，我感谢你，你对阮每一个人的性命，真正有一个真水的梦。有时因为生活中间会侪困境，互阮跌倒，开始毋敢做梦，互阮开始为着生活拍拼来袂记你即个梦。主啊，求你来帮助阮，透过圣心来启示提醒，嘛帮助阮每一个人伫咧生活中间，重新感受到你的疼，用你的疼来成做阮重新有一个做梦的勇气的开力。求你来帮助阮每一个兄弟姊妹，当阮伫咧生活中间来敲找即个梦的时，你的圣心就甲阮每一个人同在，赐阮开力，赐阮勇气，来跑走即条你所为阮备办的道路，互阮每一个人的生命真正是即个中间，真正是显出你真实一个真水、充满梦、喜乐、真水的梦。感谢主，你成做阮的天父。感谢主，你听阮，替阮计划好一切阮未想象到的代志。阮将一切拢献上阮的感谢。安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这是要来吟诗，信诗第574首，信诗574首，明日只有信靠主，明日只有信靠主，艰难中也信靠主。虽然我的心真浅，信靠主就得稳定。
时时刻刻辛苦主，日子快过着靠主。无论啥事在包围，信靠主就得恩惠。请起立来吟全首。请坐，这时要来奉献。
请坐。即是要来报告，伫报告的内心，咱先来读今仔日的金句两遍。请，就若记伫遐，你的手也要引带我，你的正手也要牵我。诗篇139篇第10。就若伫遐，你的手也要引带我，你的正手也要牵我。诗篇139篇第10节。献着周报的第3面，下周的圣工分担。下周第一礼拜的领唱是苏坤龙长老，司礼是潘美燕长老，司琴是张信邦兄弟，献诗是信歌队。司献是郭金敦执事，甲我本人；交台是郭金敦执事，甲陈淑锦姊妹；音控是李尔博执事，甲张建传兄弟。拜三的早间祈祷会，题目是我活着是为基督。经文是腓立比书第1章21到30节。主理是苏坤龙长老，甲司理是许冠成执事。主日礼拜第一礼拜内容，经文是创世纪第38章24到26节，题目是犹大的行为。启引文甲信息，还佫有根据的内容，请家己来看。主理是科博斯。咱先到后壁面第6面的教会消息报告。第一点，10月15号要召开临时会员会会，要举行长老甲执事的改选，要选出7名的长老，执事14名，万方的执事1名。1楼的公布栏已经有将会员的名单，还佫有会当互选的名单拢搭伫面顶，请大家家己去看。若是无法度参加出席的，爱会记得小会书记黄文宏长老请假。第2点，圣歌队的指挥许义丽老师任职到高鹅队。对10月1号开始有新的指挥蔡杰欢姊妹来就任。感谢徐老师伫过去几年伫文山的服侍援助4互伊，率照伫别位的服侍。咱大先感谢徐义丽老师吼，伊伫咱这2年内底带咱圣歌队伫圣乐的服侍顶面吼。咱看到有无共款，互咱有无共款的即个敬拜，无共款的领袖，特别伫是咱讲的过活节、圣诞节、感恩节这些节期，拢互咱有一寡无共款的看见哦。是毋是？伊老师，你请起立，我用普话声甲你感谢。咱嘛要为你祈祷，搁请起者，搁请起，咱为伊祈祷，因为伊虽然无伫咱遮服侍，总是伊用伊音乐的即个专长，伊嘛要伫学校内面来甲遮囡仔来栽培养因，以及我嘛知影伊伫教会嘛有伫咧服侍吼，所以咱来为未来伫音乐教育的服侍顶面，咱来为祈祷，这是咱同心来为祈祷。全能的上帝伫你的面前，阮感谢你。你差派伊丽老师伫2年前来到阮中间，甲阮做伙同工伫圣乐的服侍顶面，互阮有无共款的看见。这2年，互阮的圣乐、阮的圣歌队，拢真丰富，来显现出上帝你的恩典甲疼痛。这时刻，伊因为伫音乐教育的服侍，以及其他的因素，无法度甲阮做伙伫文山教会同工。阮恳求上帝，你继续看顾伊头前的路站，赐福伫伊的身躯顶，
互伊手中所做，伊所教育的，会当成做迄个美好的种子，伫台湾各所在，互上帝你的恩典施落伫迄个所在，互更较侪人来认捌你，互更较侪人来熟悉你、挖靠你。愿主你祝福伫伊利老师甲伊的家庭，一切拢有上帝恩典疼痛同在。愿咱的同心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搁一摆用破声感谢伊，谢谢。第三点，针对学生教会有奖学金会当来申请，请伫10月1号进前将资料交予干事。第四点，圣诞节的报佳音，伫12月24号有报佳音的活动，详细内容请大家看周报的第5面。若是有要报名的，会当登去柜台登记，还佫有甲干事讲。第5点，本周日下晡1点伫1楼会议室要举行招待的训练。第6点，嘛是本主日下晡1点，伫地下室1楼有白话字的上课。第7点，本主日早起11点，主日学要伫地下室1楼召开教员同工会，爱请同工爱参加。第8点，本主日下晡12点半，敬拜团要伫旧堂召开要开会。爱请团员要参加。第9点，下主日礼拜要举行圣礼典，迄天的圣礼典的奉献是要为着目屎馆来奉献，请兄弟来备办心。第10点，后一季的10到12月的性钢属红表已经出来，1楼已经有印出来伫柜台，若是有需要的，请家己来摕。教会集体交通甲大道奉献的内容，请大家家己来看。若是有出入的所在，请甲教会干事来跟进。今仔日敢有新来的朋友？大家平安。嘿，今日有新朋友，第一位是这个郑淑芳，嘿，姐妹，她是信德的太太，嘿，欢迎你来，请坐。另外一位是一个家庭的哈，就蔡金居，还有蔡和凡，嘿，他是蔡美智姐妹的爸爸妈妈，嘿。欢迎你们来。好，欢迎你们来到我们当中。好，这时咱要来念要念诗，信诗第396首，打马散花求主赐福。打马散花求主赐福，吟诗线请牧师来祝祷。对主卡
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天父上帝所赏赐的平安甲喜乐，主耶稣基督的救赎甲盼望，信心的扶持甲帮赞，甲恁众人伫地对这点到永世代无煞。阿门。请坐，袂倒。咱彼此请安。